Hello，兄弟们，大家好！今天给大家演示一款术士速刷的 BD， 它能打到什么强度呢？也就是可以速刷大秘境110声，还有就是说打折磨石的墨菲斯托也是非常轻松的。那这套 BD 的构筑呢，我们先演示一下它打的技能招式，大家可以看一看。它相较对比之前的一套焚烧区别不大，主要是武器装备选择进行了一些变化。它的变化有哪些优势？当它发出这个幽冥锁链之后，它的自己身上也会转一个幽冥锁链，这样让它的叠层非常快，也就是让它的末日浩劫叠得非常快。所以说这套 BD 的主要玩法就是这种。那大家可以看它转，全屏都是在像大风车一样的来回的转。在演示完之后，我这个就不全打完了，给大家讲解一下这套所有的装备选择、BD 注意事项，还有就是这个赛季词条装备的选择制作。所有新玩家注意一点，我要看一下我这次讲解这套 BD 的顺序，到时候你自己玩任何职业去鉴别学习其他玩家出的这些 BD 的时候，你就要了解这种流程，你这样后期玩这个游戏就非常顺手了。首先你更改任何 BD 或者玩家练级，第一件事是什么？第一件事是我们的所有的装备是需要脱下来的，是没有装备的，这就是第一件事。我们应该去抄任何人的 BD 或者学习的第一件事就是先看技能树。技能树这套 BD 的加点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上方基础技能是没有任何加点的。我们还有一点，也需要把护符全部拿下来，这样方便我们看技能点，这样技能点就任何等级都没有，直接就可以看了。它的加点，还有部分新玩家说花费这个点为什么和别的玩家差几点？差的这个点数是需要你完成这个赛季任务，有一些任务它是奖励这个技能点的，所以说你一定要注意，奖励的技能点一共是奖励12点，默认是71点，我没记错。我们先看一下这个技能加点。第一个加的是幽冥锁链，被动是愤怒返还和抓取伤害，下方这个是锁链编排。往下走，这面是暗黑监牢，上面的是冷却时间缩减，最后这个是锁链光环，下方这个是强固。再往这下边走，需要加5点幽冥行走，这个地方加伤害减免，下方这个位置加移动速度。这里也有部分玩家是选择可以加1点潜入地下3秒免疫的，我个人使用这种就可以啊，不用潜入地下有时候是浪费时间的。再往下看的时候，来到这里是颠覆符印加1点，移动速度加1点，减速加1点，熔岩之符印加1点。这个地方是混沌符印加15加满，被动加易爆持续时间，加地狱火光环，加易爆释放，最后加末日浩劫加满，被动加幸存伤害，这里双重爆裂，下方是歼灭，这就是技能点的加。第二个我们看一下巅峰盘，巅峰盘我们最主要的是优先点出关键被动，如果你的点数不够，跟这1比1的看不够，就是优先点出关键被动。下方呢，第一个呢，我们用的标文是地狱熔炉点，大家就看一下，我就不用一一读了。第一个连接的盘是混沌的连接，盘的顺序自己在连接部位的时候进行一下调转。标文选择的是强能，这个地方大家注意看一下就行。第一次连接的时候一定要优先点击关键被动，然后就往下走，其他的可以先忽略，因为新级别低的时候你只能加1个盘2个盘就结束了，所以说优先把几个关键被动加出来很重要。第3个盘是研琢，雕文用的是秘术师，这个点大家暂停自己看一下就行了。第4个盘连接的是强力妖术，用的雕文是桑能，也是按这个方法加就行，一定要记住优先点击关键被动。最后一个盘是遗迹，雕文选择的是解禁，点数怎么加大家自己看一下就可以了。技能树和巅峰盘加完之后，新玩家注意的一点就是说，前期等级低一定要慢慢练，别着急，把这个巅峰等级的升上去，盘尽量全部点出来，雕文的等级尽量升到51级以上，这样你伤害才能最大化，越往后点的越多，你的伤害生存就越强。技能树和巅峰盘看完了之后，那我们就要看一下装备。看装备之前，我们首先要选择灵魂碎片，15级的时候你就会有每个职业的关键被动，那术士的就是灵魂碎片，我们选择仪式者碎片，下方连接焦灼碎片，这样选择之后，我们就看一下装备整个的选择，还有教大家打造的注意事项。第一个武器我们要选择都瑞尔的灾祸，然后注意选择它的词条，因为这个赛季所有暗金装备词条是不固定的，所以说大家在选择这把武器的时候，词条优选武器伤害、意志力、暴击几率、暴击伤害，这是最好的4个词条。其次也可以要武器伤害、火焰伤害、暴击几率、暴击伤害这些。
围绕这些。如果你也同样没有这些加攻击的，尤其是暴击几率这类的，那你的伤害就会减少很多。它的要回火，每层压制伤害，尽量能回火出太古的是最好的。如果实在回火不出来，那你就是再选择再换武器或者怎么样。这个回火还有我说的京兆回火，最后到善变这几个注意事项，新玩家不要去善变，因为善变之后你这把武器就所有这个数值京兆都不能变了。所以说新玩家在不懂这个游戏之前，不要轻易的去善变。且我们注意的词条选择是毅力、生命、移动速度，或者是毅力、生命、全抗、移动速度，加技能那一项，加地狱火技能，或者是加秘术技能，或者是不加技能，只要生存也可以。回火回的是符印持续时间，因为这跟之前那套有些区别，它的符印是需要我们手动使用的，秘术这些需要手动使用，因为没有符文，大家注意一下。用不死这个威能可以让我们释放技能的时候回血，所以说有很多新玩家说我释放技能血往下掉就死了，就是你没有用这个不死的威能。当然每套 BD 不一样，我只是说我这套。酷着我们选择气息凝结之君王，威能是获得 30% 强固生成量提升，并在被强固时获得 20% 的减伤。词条我们最好选择以上这种词条：毅力、生命、护甲、全抗、回火回、生命上限。这个固置就是非常不错的。在所有你不更改 BD 之前，不要轻易的去善变。还是这句话，如果你善变之后，所有的词条包括威能都不能改变了，这一定要注意。手套我们选择灭世者之手，词条优选毅力、生命、暴击几率、暴击伤害这种就可以。如果没有那些，那就是选择这种普通一点的，因为其他的跟我们没有关系，跟我们有关系的就是毅力、生命、护甲值、攻击类词条、暴击几率、暴击伤害，或者是异伤伤害、火焰伤害这些。这个时候大家注意，回火回每层压制伤害。这些东西可能有部分新玩家说，你说京兆回火这些东西我不懂。装备带回火是在铁匠的位置，我们点击最后的京兆，大家注意一下，它装备上第一个蓝色字体那个是品质加25，这个就是京兆。京兆呢会把其中的一个词缀最后一下打到最大，那这个手套就是打到生命上了，这就是叫京兆回火。点击这个回火，我们比如举个例子，把这个装备放上，大家注意它的回火回到了生命上，就点击防御，点击生命回火就可以。回火都有几率回火出太古的，如果你的回火次数没了，就可以点击恢复次数，恢复卷轴，这注意一点，装备打造的时候。手套大家注意这个词条就行了，回火回每层压制伤害，灭世者之手。好的手套都是这种带这种星星的，像小星星的这种太古的，所以说这个时候就看后期谁能打到这种装备，你才能提升更高的伤害，更好的生存。就是稀有暗金，稀有暗金衣服我们可以用泰瑞尔之力，它的京兆最后一下最好打到伤害减免上。其次回火回生命，这个就是衣服。头盔我们用的是堕狱传承，回火回到暴击几率上，不是京兆的暴击几率上，回火回生命上限，这就是头盔。项链因为暗金装备的词条不同，我们最重要的我也没有好项链，最重要的好的项链就是意志力、攻击类3个词条，比如暴击几率、暴击伤害、异伤伤害、火焰伤害这种。暴击几率是非常重要的，因为暴击几率会让你叠到最高层的时候用末日浩劫打出翻倍的伤害，所以说这套 BD 翻倍的伤害、暴击几率和暴击伤害是非常重要的。如果你没有那么好的这个项链，你就前期可以用其他的。所以说如果这个项链对我们这套 BD 有用的，主要是意志力、生命、暴击几率、暴击伤害、异伤伤害、火焰伤害，围绕着这几项，除了这几项以外其他的都没有用。它的回火我们回每层压制伤害，戒指它用的是无星空之戒，回火回到暴击几率上，不是京兆，我总说混了，非常抱歉。京兆到暴击几率上，回火回的是每层压制伤害，一定要回出太古的是最好的。另一个戒指我们用的威能是碾碎，处于强固状态下你造成的伤害提高 60%， 那个最高是 65%。 我这个戒指也是非常垃圾的，如果这把是好戒指，一定要有意志力、暴击伤害，再一个火焰伤害，这是最好的。如果没有这些词条，你就用一个普普通通的你能达到的就行。回火回每层压制伤害。最后一个就是副手武器，副手武器关键的词条有用的就是毅力、生命上限、暴击几率、火焰伤害，或者是如果能洗出暴击伤害那更好了，我这还在洗，没有钱了，洗不出来了。善变，如果你在没有洗出关键的时候尽量不要善变，你看我这个就是善变了，善变装备就无法变更了，我就不能洗了，这个时候也是要注意一点，每层压制伤害也是要回火回出来的。所以说新玩家在 BD 武器装备没打造成型之前不要善变，因为我在这个赛季因为善变做毁了很多的装备，这是个非常重要的关键点，一定不要轻易的善变。善变那个东西没有都行，一定不要轻易的善变，那就是一个非常恐怖的东西，会让你的装备尤其是新玩家
会让你的装备更改 BD 非常麻烦，损耗非常大，所以说不要用善变。这个就是所有装备的选择。第二个，我们看一下魔符护身符系列，我们选择的是无名者这一套，中间放一个6孔的就可以。如果带无名者一次增加什么的最好。我们选择这个无名，刚才卡 bug 了，我退出一下回来才好。你看这就卡 bug 了，直接放这个无法开启所有，我需要退出游戏重新上才能开启。不知道这是什么 bug， 我现在拿下来再放就只能开一个，这应该有个 bug。如果你出现这个 bug， 你离开游戏再进就好了。那我们把这几个护符全部装备上，就用无名者之一套，最好每一个都加地狱火技能，其他附属词条无所谓了。我们这一套放的暗金符文选择的是血肉，就是符印提升技能伤害的这个暗金符文，最好能打到提升最高的。这样的话，这套 BD 就基本搞定了。装备选择，还有巅峰盘技能树，还有就是我们的魔符。那整体这个赛季大家后期刷的主要就是暗金装备的词条，还有后期提精益求精的时候就要需要善变，善变千万不要用。我在这个赛季有的时候给大家研究 BD 或者是更改装备调整的时候，我都弄出了很多。你看我这个副手的时候，我应该在把火焰伤害洗出暴击伤害之后再善变，我都不知道我这个时候是什么时候，头脑发懵就把这一条忘了，我就直接善变了，伤害会比现在差很多。所以说我这个赛季已经，这个还不算完全毁坏，我这个赛季已经以这种计算用失误的时候毁坏2件以上3太古的装备了。所以说这个善变轻易不要往上提升，因为前期大家在提升装备的时候比较急，掏 BD 打伤害也比较急，很容易让不错的装备一善变之后无法改变，弄错了。所以说善变大家记住，一定要是后期非常谨慎的时候才用这个善变。那本期这个 BD 讲解就完毕了，很多注意事项也跟大家讲了，大家如果有哪里不懂的也可以评论区交流。那这套 BD 冲程是没办法的，这套 BD 冲程没办法的主要原因就是毁灭浩劫，它占用一个焚炉这个技能，它放在双手武器上，这个威能是双倍，就提高400%的伤害，这样在打高程的时候炸最后的 BOSS 就伤害非常高。那我这套 BD 你不冲程速刷完成这赛季的所有任务是足够了。你打折磨石的憎恨之王这个墨菲斯托，打这个赛季其他的所有任务速刷大秘境110层都可以了，打120层的时候就是最后 BOSS 伤害上不去。所以说你前期速刷用这一套就可以，后期你想冲程的时候你就可以再调整。你看我都是2套，比如这是火焰这一套，这速刷这一套，还有火焰这一套，我一装备大家可以在军械库提前把你不同的 BD 存好，这样你每次变更你的巅峰盘就不用重新加了，技能也不用重新加了。所以说大家在后期游玩的时候多使用这个军械库，弄清这个原理。还有这个重要的点，术士提高生存，这个符文刚才这套用的符文基础的2个被动都是提高生存的。第一个用的是 0.3 秒释放非基础提高贡品，镶嵌的是德鲁伊的大地壁垒，另一个是使用5个技能陷入疲惫获得的是暗影帷幕，这就是这2个。宝石类项链首饰都用的是钻石，武器用的是红宝石，衣服上用的是蓝宝石。还有一点就是佣兵，大家玩术士一定要用拉赫尔，拉赫尔这个佣兵被动可以提高我们全元素抗性，它就能提高我们的生存。如果你换其他的佣兵，那你的生存就非常低，这也是新玩家需要注意的一点。好了，其他就没有什么了，大家再不懂的也可以欢迎在评论区交流，或者来直播间一起交流。本期视频就录到这儿，感谢大家观看，再见，希望大家点点关注。